在老五老六选择单飞后，坏家的和平时期，恩格拉拉里克此刻大概九岁左右，正处于雄狮一生的巅峰时刻。但是老恩看起来很温和，经常可以看到幼狮大胆地摆弄他的尾巴或者和他打闹。老恩是个慈爱的父亲，在很多场合中都拍到了小狮子爬到他的身上，或者拉着他飞踪的画面，而他总是对幼狮有着十足的包容，慈爱且强大。年月轮转，后面渥太华狮群的小狮子已经长大了。这期间经历了那么多的事情，老恩也不再年轻，身体衰弱，眼睛干瘪。不过孩子们仍旧非常喜欢黏着老父亲。老恩在休息，走过来与他亲近的年轻狮子，从体态上看，不像是雄性，应该是他的女儿，大概率就是胖了和瘦了。老恩很宠爱他，这就是排在十大狮王之首的狮子，强大而又温柔的狮王恩大。